请问你联考你做图题吗？联考不考做图题吼？但图形当中我还是要带你画过一次吼，我还是要带你画过一次。可是我不会每一个都画哦。哦，最后结果一定都会画给你，可是我不会带你一个一个去描点。我们没有那么多时间吼，没有那么多时间。毕竟我们短短的大概7个月，我们要讲完4册吼，不到7个月，6个多月而已吼。来，什么叫图形？看好了，直角坐标轴当中有 y 有 x， 有 y 有 x， 那我们就可以在图形上面把它一个点一个点给描出来。来，我只讨论一个哈，其他的5个都是一样画葫芦。来，今天我所要讨论的叫做 y 等于 sin x， 有 x 有 y 哈。那我说了，我可以知道，当 sin x 等于30的时候，30度 sin 30度的时候，所对应出来的 y 答案等于多少？ sin 30度答案等于1/2啊。比如说 x 是90度的时候 sin 90度，那 y 等于多少？1啊，可以吗？知道我接下来干嘛吧？却来了，横坐标叫 x， 纵坐标叫做 y， 可以哈。来，你的图形上面我是帮你分配好了，其中上面有2条虚线。来，这虚线分别是1跟-1，好不好？东西先准备好。其实说真的，这个1跟-1只是我们把后来知道的结果直接摆上来，否则这1跟-1是最后画图出来才看得出来的哦。让我说怕你画错哈。来，那再来，我先跟你解释一下哦。你有没有看到我开始帮你分格子了？有没有？今天的 x 它的单位是角度哦。它的单位是角度，因为 x 所在位置是代表角度哦，所以它的单位是度。来，这每一格都代表90度，好不好？90度、180、270跟360。丰富为什么不用往后面画了？因为我们知道啊，角度是每360就一个循环了，可以吗？你说接下来叫450，没错，可是会跟前面90度是一样的。来，这怎么画？听好了，画图只有唯一一种方法，叫做描点法。叫做描点法，可以吗？来，开始了哈。来，当 x 来假设0度，我从原点开始讨论。当 x 等于0度的时候 ，sin 0度 y 等于多少？0度的时候 ，sin 的答案等于多少？0啊，这是答案哦，这是角度哦。0度的时候 sin 会等于0，所以 sin 0度答案会等于0，所以就写了，可以吗？有问题？来，接下来90度多少？sin 90度等于多少？我都画出来给你，准备偷看了。sin 90度等于多少？1。再来了，180度呢？0。再来270呢？-1。有没有问题？虽然我把这几个点给标记出来，0度的时候答案等于0，所以是这个点，它会通过这个点。90度了等于1。90度的时候对照上去在1的地方，180的时候又变成0。270的时候是-1， 270的时候是-1，找到4个点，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哈。那如果你要讨论更仔细一点，你点画的越多哈，画出来图形就越明显、越清楚。比如说你再去把它分3格啊，0到91把它分成3格，不就是30、60、90吗？那30的时候是在1/2，我再去把它分成30跟60。所以来 sin 30度的时候对应上来是叫1/2，刚好是1跟0的一半。60度的时候呢 ，sin 60度1/2根号3在这里。你一个点一个点越画越多哈，
那我直接告诉你了，请你用圆滑的曲线把这些点连起来 ，smooth 圆滑，哇，好不好？哦，圆滑的曲线，到了最高点的时候，请你开始对称的往下，哇，这个在数学当中叫做波，真的啊，就是这个字啊，波，可以吗？哦，美波，哇，好，很漂亮哈。再来，在这里的时候，一样相反的方向来用勾的勾上去，好不好？哦，360度的时候是不是回到了0度就是0？360度的时候就是回到0度就是0，这叫赛的图形，它的图形长这个样子。那我们说了一个圆360度，所以每360度我们角度就开始做循环，有没有？450度是不是扣掉360度？